邀请到了，就是我们五位重量级的主管还有贵宾，先来到舞台上来为我们进行挥毫，来写下新年贺语。在这边我们要先邀请到的是呢，我们的总策展人黄芷娇先生，欢迎娇哥。是的，同时呢还有台北市文化局文创科的科长吴俊明吴科长，欢迎。那同时呢还有我们的主办单位星光三月的 A11古店长，欢迎。继续呢，欢迎就是呢，尊彩艺术中心的总经理陈总经理，以及呢，包括了我们社团法人中华民国保护动物协会的林嘉贞专员，欢迎。好，那我们等一下呢，我们要请呢台上的主管，好，来，我们请焦哥，请先站中间。好，来，然后呢，哦，这边，这里，是的，好，哦，这边，好，然后我们转到这边，好，是的，谢谢。好，来。OK， 那我们呢也要请我们的长官来我们进行挥毫，来帮我们写下狗年旺旺旺。OK， 好，那同时呢我们也请长官呢记得哦，就是墨汁不要沾太多哦，要不然到时候呢墨汁会流下来哦。好，那也请呢我们台上的这个呢贵宾还有主管，等一下写完了之后呢帮我们先拿起来，因为等一下呢我们桌子即将的撤开，又要进入到今天最后的开跑仪式了。提醒大家，在明天，也就是呢2月24号的时候，别忘了到雅幻奇摩的公益平台上面来进行呢公益竞标，或者是直接以集购价的方式把你喜爱的狗狗带回家，而且每个都只有一只哦。今天可以来现场看我们的狗狗作品，那同时呢，明天来跟我们一起做公益了。好 ，OK， 那同时呢，告诉大家一个好讯息哦，那就是呢，在我们这个 A8的门口那边有一个扭蛋机，那若是呢我们今天消费满额的话呢，还可以获得扭蛋。这个扭蛋的机会，那里面呢都还有我们这一次展出狗狗的这个作品，所以邀请大家呢可以呢去洽询我们星光三月的工作人员。好，那我们现在已经写好了吗 ？OK， 好，请帮我们先翻过来好吗？先不要 ，OK， 好，来这边，然后我们先拍一张照好了。好，来 ，OK， 请看前方，也就是呢狗年旺旺旺。好，也同时呢我们请靠近一点点好吗？耶、yeah, ！来，我们请陈总经理帮我们把字推出来一点点好吗？谢谢。好的，好，先来帮我补充一下画面，我先从中间好了。好，哇，非常的厉害。好，来，请看一下左边的摄影机。好，左边的摄影机。好，我们看一下右边的摄影机好吗？看一下右边的媒体朋友。好，来，我们也请呢，另外一把，可以再放一点点，放下一点点。是的，好，好，左边，来，请看前方。好，来帮我们看一下呢，我们的观众摄影师。好，来，谢谢。那也请工作人员先来帮我们测一下桌子，好不好？然后呢，也请我们的长官先帮我们拿着我们刚才所写的新年贺语，与我们等一下要进行开跑仪式了。请工作人员来为我们测桌子。那同时，我们这边我们要邀请今天现场所有的参展人一起呢移动脚步来到舞台上，来跟我们见证呢这非常难得的一刻哦。